南歌子《天上星河传》。天上星河传，人间帘幕垂。凉生枕殿泪痕滋，起解罗衣聊问夜何其。翠贴莲蓬晓，今宵偶夜稀。旧时天气旧时衣，只有情怀不似旧家时。天上银河斗转星移，人间夜幕低垂。枕席透出丝丝的秋凉，眼泪浸湿了席子。起身解下罗衣，姑且问问夜已经到什么时候了。这件穿了多年的罗衣，用青绿色的丝线绣成的蓬帘已经变小了，用金丝绣成的帘叶也稀疏了。天气如旧时，罗衣如旧时，一切都如旧时一样，只有我的心情不似旧日时光了。